一日，据歌谣界相关人士透露，少女时代正在准备新的小分队，计划在今年下半年公开新曲。二日，所属社 SM 方面回应表示，少女时代小分队确实正在准备中，具体的事项将在之后公开。这也是少女时代继 TTS 小分队之后再次推出小分队。虽然目前还没有确定具体人员，但粉丝们仍然十分期待，纷纷表示期待姐姐们，期待少女时代全新的小分队。天哪，真的很期待了。没错了，只要姐姐们能经常露面就很开心了。现在是少女时代，以后是少女时代，永远是少女时代，期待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